好的，欢迎回来 Guess 的看一期少一期的玩具评测视频。那么今天呢，我们来介绍的内容是这个 Deluxe Tenliner， 没错，就是马上要登场的钢铁哥查德的变身强化道具。还是照惯例，我们先来快速看一下包装，正面、左边、右边、上面、下面、背面。那么包装介绍呢，先到这里，我们就把它打开，看本体表现如何吧。那么打开之后呢，里面内容物就只有玩具本体以及2张卡片。想要看说明书的话，只能扫包装上面的二维码，里面有一份详细的网络说明书。先来看到玩具本体，乍一看的话呢，确实是没有什么涂装啊，只有眼睛部分的紫色，还有头顶的这个金色是涂装。顶部有一个发声喇叭和一个触发按钮。背后电池舱盖，转到下面来会发现它是一个空心结构哈，底部的这个轮子啊是真的可以进行转动的，列车的2侧是可以直接展开变成一个翅膀形状。放到侧面来，就是一个熟悉的面板结合结构，底部一个触发联动按钮和一个红外灯珠啊，翅膀里面呢也是有一些祖传的偷胶哈，头部的这个天灵盖是可以整个给它掀开的，打开之后里面是一个贯穿结构啊，正面还有一颗灯珠以及一个联动的机关，这个应该是之后给 X 蝗虫进行搭乘使用的一个连接机构啊，不过 X 蝗虫还没有发售啊，先发售了这个 X 列车。这个按钮触发之后，音效也是会有变化的哈，我们等一下可以试一下。整个玩具联动机构就这么多，把卷条拔掉，我们来听一下单体游玩音效。拔掉之后没有开机音效，按动顶部按钮。就是这么几个 Kami 的台词，翅膀展开合上是没有特殊音效的。然后在单体游玩的时候，把这个剧透按钮给它按下去，会响起这么一个待机音哈。单体游玩音效不会发生变化，长按也没有特殊的音效。松手就暂停了。单体玩法大概就是这么多，然后再来看到卡片啊，第一个Tenliner 本体的卡片，整个烫金材质，然后翻到背后依然还是10级卡的卡背哈，另外一张翼龙6级 SR 卡背面。长这个样子，这次的卡片呢跟之前的所有附赠卡片是一样的，依然还是纸卡，然后整个材质呢会比卡包里面开出来的卡是要薄上一些的哈。整个会软一些。那么因为我这个腰带是改过音量的，所以如果直接联动的话呢，可能会听不清面板的声音啊。这边呢，我们就直接拿个胶带出声口贴上，让音量变小一点。我们这边直接把翅膀展开，对齐顶部的插槽，直接卡进去就可以了。装上去之后呢，正面会凸起来一块啊，但是其实并没有我想象中的凸那么多，它整个形状呢是往下走了哈，并没有那么前凸啊。这样子看的话，这个饭盒腰带还是立体了不少哈。跟腰带连接之后，按动顶部的按钮，会响起主角的台词。一共就这几句，这个呢也是目前第一款收录了主角台词的变身道具啊。要变身的话呢，就插这张10级卡片 Tenliner， 只插1张就可以了啊，插左边插右边都可以。腰带和面板一起报名，然后待机音是面板单独发声哈。这样子的话就变身完成了。变身完成之后呢，按顶部的按钮还是触发主角的台词，没有变化哈。然后我们来触发一下必杀，这次的话呢，必杀技一共有3种，我们先来听第一种。会有这么样一段腰带和面板一起发出的待机音，然后闭合。好，这个是第一个必杀，然后第2个必杀跟刚才一样，闭合面板之后进入待机音，然后随便插一张卡片，什么卡片都可以。
个待机音呢也是完全由面板发生的。这个第二个必杀呢，你不管插哪张卡片啊，它后面的音效都是一样的，有变化的呢只有前面念卡片名字的地方。要听第三个必杀呢，就不一定需要先变身啊，你可以直接把卡片啊都给它取出来啊，你随便插一张卡。这样是可以触发第三个必杀的。包括你随便插2张卡也都是一样的。并不会出现什么特殊的连组变身音效哈。那么以上呢就是说明书上的全部玩法了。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天灵盖里面的这个剧透按钮跟腰带联动的时候是个什么音效。我们直接摁下去，没有待机音效，随便插张卡片进去试一下哈。待机音变了哈，待机音变了哈，只插一张卡，看起来是直接放了个必杀哈，然后推进去再拉开试一下音效。待机音没有变，音效一样的话啊，然后试一下单插这个天籁呢，插个骑士卡片试一下呢。放个连组试一下。就是2个的必杀哈，然后在这个状态下按上面的按钮呢，也没有什么区别哈。松手它会直接进待机音，按下去呢，这个待机音是会实时切换的哈。好，那么大概玩法就是这么样一个感觉。然后之前呢，其实是有破解出来这个10列车的连组是这个10蝗虫哈，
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它这个画左边应该还有一半的。这2张卡片跟这个面板联动，应该是有新的变身音效的，而且很大的可能啊，这个食蝗虫是要跟搭载在这边的这个小蝗虫一起发售哈，很有可能是它这个新形态的变身卡片，目前为止是没有发售的，之后看一下可不可以搞个什么自制卡来给大家先听一下音效哈。那么总之这一次这个新面板啊，10列车的玩法就是这么多。目前为止发售这些哥查德的面板，其实玩起来这个感觉哈是大差不差的，但是换上去之后呢，整个音效确实就是变化很多啊，而且目前为止发售这些卡片也都是可以单独识别啊，都是放进去有特殊音效的，而且呢又有台词收录，不知道这款玩具1到5分，大家可以给它打几分呢？好，那么喜欢的话呢，不要忘记3连击关注，我是 Guess， 我们下一期再见。给它起个电王试一下。